夫妇姨姨们，大家好，我是花花。今天是2024年1月29号，星期一。欢迎大家来到花宝鸡一周播报。让我们来看一下上周熊猫圈都发生了什么大事。下面请看第一则熊文。上周花花我和最爱的谭爷爷一起录制了春晚节目，下面请看前方记者发来的报道。他是几点钟呢？6点半。6点半。谁了嘛？谁先了嘛？央视的团队过来谁的呀？哦，可以哦。他出来多吃苹果嘛？他出来的。然后就还是一样的喂他吃苹果。今年的春晚必须要看。因为签订了保密协议，花花在这儿无法透露更多的细节，但是大家记得今年春晚一定要看哟。下面请看第二则熊文。上周韩国爱宝乐园发表，福宝将于今年4月初启程回四川。下面请看前方记者发回的报道。 여러분들께 중요한 이야기를 전해드리려고 합니다. 여러분들의 많은 사랑을 받던 우리 푸바오가 4월 초 새 출발을 위해서 이동하기로 했습니다. 푸바오, 너 가는 날이 정해졌어. 4월 초에 갈 거야. 할아버지 속상해서 어떡하지? 张爷爷别担心，福宝回国之后也会有像你一样的奶爸奶妈爱着福宝的。欢迎2位爷爷来中国看福宝。下面请看第3则熊文。上周三，成都大熊猫繁育基地宣布瓜迪迪和叶其实是甜妹妹。下面请看前方记者发回的报道。花，何爷过来，我在出差那天，你们的姐妹有没有好生吃竹子？阿花那个熊猫的那个性别有点复杂。何爷刚出生的时候，他性别特征就偏向于弟弟，包括他弹要高这些，还有他也特别活泼，个子也大，就鉴定他是那个是弟弟。现在随着他越来越长大，他那个雄性的显著特征就不明显，然后我们就请专家来采集那个生物样本。查出来他确实是妹妹，何爷是妹妹以后就不能喊弟弟了。哈哈，花花，我早就知道何爷是妹妹的哟。下面请看最后一则熊文。不知道大家还记不记得9月份救助的那只小可怜熊？经证实，它已于12月份去了潘达星。安最终还是没有走完这个冬天。花花的妈妈也在潘达星，希望安和妈妈在潘达星能够相遇，一起自由快乐的生活。本期花宝鸡一周播报已经结束，谢谢各位夫妇姨姨们的收看。夫妇姨姨们，我们下周见。